在如今更新速度极快的内娱95花之间的竞争，早已经不是简单的谁红谁赢。真正决定他们能不能坐稳位置的，从来都不是短暂的流量，而是作品、口碑、观众缘，以及能否持续输出角色的能力。曾经被默认稳赢的人，可能一夜之间掉队，而原本不被看好的演员，也有可能靠一部戏直接逆风翻盘。最近这一轮95花格局变化尤其明显，有人从边缘冲进主桌，有人被争议拖累，也有人主动离开流量中心，开始走另一条更长远的路。表面看只是娱乐圈正常换代，但背后其实是观众审美、平台风向和市场需求同时改变后的结果。而这一次最让人意外的名字，大概就是田曦薇。曾经很多人提到田曦薇，第一反应就是甜妹。她确实长着一张非常讨喜的脸，眼睛灵动，气质清甜，很容易让人记住。但也正因为这种长相，她一度被困在固定标签里。早年的她更像是古偶剧里的标准甜妹模板，观众喜欢她，却很少有人真正相信她能成为扛剧演员。青青日常播出后，她热度确实涨了一波，可当时不少人认为这只是角色加成。之后田耕记播出，又有人吐槽她戏路单一，认为她只能演类似的小甜剧角色。可真正让她完成翻身的是《竹玉》。这部戏最厉害的地方，并不只是热度高，而是观众第一次真正看见了田曦薇的角色塑造能力。她不再只是笑起来很甜的女孩，从前期的底层小人物，到后期逐渐成长为能够独当一面的女将军，人物情绪层层递进。尤其是几场情绪爆发戏，她没有靠夸张表演去制造冲突，而是用细节慢慢推进角色变化，这种处理方式反而更容易打动观众。很多人也是从这部剧开始改口，原来她不仅有颜值，还有真正能撑住角色的能力。而娱乐圈最现实的一点就是，只要观众认可，资源就会立刻倾斜。如今不少制作团队都开始主动接触她，说明资本已经开始重新评估她的商业价值。因为一个演员真正值钱的，从来不是短暂热搜，而是稳定出成绩的能力。相比之下，张婧仪则属于另一种路线，她不是突然爆红型，而是稳稳往上走的类型。张婧仪身上一直有种很特别的氛围感，安静、克制，又带一点清冷。这样的气质在95花里其实辨识度很高。她早期在《疯犬少年的天空》里就已经展现出了很强的镜头感染力。后来点燃我温暖你虽然热度不错，但因为外界因素没能把她彻底推上顶流位置。可真正聪明的人往往不急着抢风头，因为娱乐圈最怕的其实是高开低走。张婧仪反而属于后劲很强的演员，《惜花指》让观众看到了她在古装领域的稳定性，而《藏海传》则进一步证明她已经具备了主流大制作女主的能力。尤其现在的她在时尚资源方面几乎断层领先。顶奢品牌为什么愿意长期合作？原因很简单，因为她身上有稳定感，没有频繁翻车，没有情绪化争议，也很少出现失控舆论。对于品牌而言，这种艺人风险最低，也最适合长期合作。很多95花拼命制造曝光时，张婧仪反而靠稳定慢慢坐稳了位置。这其实是一种很聪明的发展方式。而赵露思则完全是另一种风格，她一直都是95花里最有市场统治力的演员之一。这些年关于她的争议从来没停过，有人吐槽她说话方式，有人质疑她营销过度，也有人觉得她开始陷入口碑疲劳。可问题是，无论外界怎么争论，她的剧始终有人看，这才是最可怕的地方。因为娱乐圈真正残酷的一点是，
观众愿不愿意点开你的剧，比网络评价更重要。赵露思最大的优势就是她拥有极强的观众基础，尤其是在古偶领域，她几乎已经形成自己的固定受众群。许我耀眼播出时，并没有铺天盖地营销，但热度依然迅速冲顶。原因就在于观众已经形成了赵露思主演值得一看的惯性，这其实是很多演员几年都建立不起来的能力。更关键的是，她不止在国内有热度，如今她在海外市场的影响力也明显领先不少同龄演员。很多海外平台的数据都能看出，她的观众覆盖面已经不局限于内娱，而演唱会门票秒空也再次证明她的粉丝粘性依旧很强。所以即便争议不断，她依然稳稳坐在主桌，因为真正能决定位置的终究还是市场。当然，有人稳步上升，也有人因为舆论迅速掉队。王楚然就是最典型的例子。她刚出道时几乎被认为是天选古装脸，浓颜系长相、优越五官，加上资源起点极高，让很多人认为她会成为95花里的绝对强者。可娱乐圈从来不只是看脸，一个演员的人设一旦崩塌，反噬往往来得非常快。当初关于她态度问题的争议出现后，舆论几乎瞬间逆转。以前夸她高级感的人开始质疑她傲慢，曾经的清冷女神也逐渐变成争议焦点。资源下降速度肉眼可见，但她并没有彻底消失，相反，她选择硬扛舆论，一边维权一边继续拍戏。其实很多演员都会经历这种阶段，真正重要的是后面还能不能靠作品重新赢回来。因为观众虽然健忘，但也现实，只要新剧足够好，风评依旧有可能翻转。而宋祖儿则属于另一种差临门一脚的类型，她的国民度一直都很高，童星出道的优势让很多观众天然对她有熟悉感。她的问题从来不是演技，乔家的儿女里的乔四美直到现在仍然是很多观众心中的经典角色。她特别擅长演那种真实有生活感的人物，问题在于她始终缺少一部真正意义上的爆款大女主。她有观众缘，有演技，也有辨识度，可偏偏总差一点运气。但很多业内人士其实很看好她后续发展，因为像她这种类型的演员往往后劲非常强，尤其现在市场开始逐渐回归演技优先，她未来反而可能迎来新的机会。至于周也则有点可惜，她当年凭借《少年的你》里的未来一角惊艳所有人，那种冷感气质和电影脸确实让人印象深刻。可问题是后续一直缺少真正能突破的角色。演员最怕的其实不是没热度，而是观众对你没有新鲜感。尤其当同类型演员越来越多时，如果没有新的代表作，很容易被市场快速替代。周也目前就面临这样的困境。最后不得不提的就是关晓彤。很多人现在讨论95花时，已经很少把她放进竞争名单，于是有人开始说她是不是已经出局了。但实际上她可能是最清醒的那个，因为她很早就意识到流量路线未必适合自己。小时候的国民闺女标签给了她极高知名度，但同时也限制了她的发展。观众太熟悉她，反而很难带入角色。于是这些年她开始主动减少流量竞争，慢慢往正剧、年代剧方向转型。小巷人家 K 播出后，不少观众第一次真正意识到她已经开始摆脱过去的固定印象。这种转型也许短时间内看不到爆炸式热度，但从长期来看反而可能更稳。因为流量总会过时，可演员身份不会。如今的95花竞争其实已经越来越明显地分成了两条路，一条继续争流量拼热度抢市场，另一条
则开始慢慢往